王老师，宝宝睡觉的时候总是打呼噜，应该怎么办呢？如果呢我们的宝宝睡觉的时候打呼噜，首先我们要排除一下是不是因为睡眠姿势不当造成的比如说宝宝的这个脖子你看窝住了呀，头歪了呀等等，这些情况都有可能导致他打呼噜、呼吸不畅那这种情况呢，我们就调整一下睡眠的姿势调整之后呢，孩子这个打呼噜现象可能就会消失了比如说把孩子的头摆正比如说有可能是窝住了，那我们可能要比如说把枕头的这个厚度要降低一点或者是说我们的宝宝这个被卡在这个比如说床角了，那我们给他调整一下睡的位置那如果说做了这样的一些调整之后呢，这个打呼噜的情况呢就没有了那就是由于睡眠姿势导致的但是除此之外呢，其实还有这种因为这个呼吸障碍导致的。其实呼吸障碍是一种比较这个严重的一疾病了当然其他是比较容易去治愈的那如果因为呼吸障碍导致的呢，那我们就需要去就医我们需要去看这个呼吸科、看耳鼻喉科那我们在家里可以做什么呢那如果是这种情况呢，我们可以呢，一个是把宝宝的头部稍微垫高一点一般来说垫高这个5到7厘米那如果垫高一点是帮助孩子去缓解的那还有一种情况呢，是现在有一种专用的这个床垫那它会头部比较高一点那这样会有利于孩子在睡眠过程中的呼吸那这个呢只是说帮助孩子去缓解的如果真的是呼吸障碍，还是要去就医治疗。